新车强势出击呢？不要忘记 BMW X3 最近全新改款上市喽，到底它的实车美不美呢？还有听说 Tiguan 七人座也快上市喽，到底消费者会不会买单呢？未来现代汽车要推七款的 SUV 应战 ，Mazda 也不甘示弱 ，CX7 复出有机会吗？而您知道吗？对岸中国也推了山寨版的 SUV X， 后一脚要抢商机，哪些车厂中招了嘞？如果您最近想加入 SUV 的行列，其实90万以下高 CP 值入门的休旅车选项很多，要怎么挑呢？跨界休旅又有哪些新选择？更多最新车的讯息都在今天晚上梦想街57号。大家晚安，我是盈婷。从来也没这样，新车上市突然间我的电话响，新车上市突然间见到我人都问我说要不要换车，发生什么事了？人家说最近看到 X3 出来了，真是漂亮，是不是旧款的要淘汰了嘞？其实最近真的很多车主心都痒痒的，因为推陈出新的新车不断的出现，别忘记哦，年底还有新车大展呢。到底你要挑 SUV 该怎么选择呢？欢迎今天加入我们的达人好朋友们，首先有请 Car Expert 林大为，还有汽车网站总经理谢图威 Eric， 汽车网站总编辑曾彦豪小七，以及 Nick。岁末年终喽，哪些车它是今年的资优生卖的有够好呢？我们从全球的销售数字可以来帮大家盘点。如果你真的很喜欢休旅车的话，有一些车一出来，你都怎样也丢走啊。我们来看看休旅车的狂潮来袭，从过去一整年哦，到现在已经快年底了。其实从销售的力道来看，你会发现有些车真不意外，卖得好好哦。从这里，我们现在表中这里的表，这是一个国外这个统计机构，它将国外的150个国家将今年1到9月这样这个销售量，可以说是全球的销售量做一个总整理，然后整理出这个100名。那其中我们看这个前十名啊，这前十名可以看出个大趋势，就是 SUV 的时代来临了，而房车时代似乎要走到过去了。那我们怎么样看呢？你这样看啊，从第一名来看，当然还是永远的 Toyota。这 Toyota 的 Corolla， 它在这里虽然是这个什么第一名，但是它跟过去的去年同期99万辆差点突破100万辆，看今年它掉了6.2%，这反而是衰退的，对，衰退了，它已经就只有93万辆。而第二名的话，福特 F Series， 这不用说，它是美国是它最大市场，光美国市场光是把它就撑起半边天了。它还去年虽然它排在第二名，对，比去年成长，因为整个美国的景气是往上走的，美国人的收入也在增加，所以他们购买力也在增强。而至于第三名的 Golf 来看的话 ，Golf 就跟这里的 Corolla 还有我们等一下看到的福特 Focus 一样，他们都是常常在讲我是世界第一，我是欧洲第一等等，但是在整个全球的一个发展下来，它显然它也是掉下来的，它已经掉了，它掉了差不多7个百分点。可是这里面有原则就有例外，有前面这些例子反而也有凸显出这款 Honda Civic 的特别。 Honda Civic 这一代的车型它反而逆势成长了 25%， 是前十名里面除了福斯体冠之外成长第二高的车型。 25%， 当然这归功于它这新一代新世代车型它有特色，所以它甚至还逆回销到日本，然后这款车在中东以及欧洲都非常大卖，所以看出来你只要产品有特色，它依然有它出头天的机会。对，然后第五名哦，第五名就是我们台湾最热卖的 RV4， 这第五名看它这 RV4， 它在全球它成长了10个百分点以上，跟第六名的 Honda Civic 几乎看起来百分比是有些差别。对。RAV4 成长较高， CRV 好像比较少，但是两者的销售量其实是差不多，都很强。那至于福斯体冠，哇，成长最夸张。怎么我有没有看错？人家都是几趴都没有到40%，是他去年同期的时候还是排名22名，可今年巴掌这样跳上来，从三十几万辆跳升到50万辆的一个水准。对，这样子的成绩可以说怎么样呢？这是全球，但全球老实说，150个国家敌不过一个国家，叫什么？叫中国。因为中国今年他们推出了体冠之后，还推出了一款最重要的车型，体冠的 L， 也就是长轴版车型，就是又加长了。对，那让这中国这市场的体冠的销售力道在强化。那事实上，其他的 SUV 也受惠于中国市场，所以大幅提升。所以，我们真的是抓中间这三个来看，还真的是蛮值得琢磨的，算是都在持续成长，而且其实也不意外，就在台湾也卖得很好这几台。
实上，这三款不管是 RAV4、CR-V 或体冠，在国内都是一个相当目前是热销车型。而且从这三款车型可以看出，目前国内的一个国人的 SUV 的用车重点是放在这种中型房车，也就是我们对中型房车，过去中型四门房车，也就 Camry， 我们说Camry 不是要从国产变成进口吗？也就是因为它的市场被 RAV4。被 CRV、被提供这些车型所吃下来了，对，这样。所以你看 RAV4 在国内，它实际上它在国内不到一到九月一到十月，它已经销售量是五位数以上了，吓死人。然后它在国内是提供相当完全车型，其这个车价从849到139。然后它的车价的主力范围是放在100万上下，事实上是90万到100万之间这个区隔，也就是过去 Camry 的主战场。所以 RAV4 在这里它成长相当快的，而且它主打是前轮驱动车型。对。然后再来我们看到 CR-V 虽然是在今年年中出来的，但是目前后市也是相当强劲，目前也是缺车缺得很凶。对。它这款车型在我们刚刚看，我们在前十大这个排行这个百大的排名表，虽然它输给 RAV4。但是我们要说 CR-V 因为它的改款世代，大家的改款世代都是时间不一样， RAV4 因为走得比较前面，所以它因为它改朝换代了，所以卖的比较多。CR-V 是在去年底今年初开始各世界各地开始改朝换代，所以它销售的那个力道还没有完全发挥出来，所以看起来比较晚一点啊，看起来好像数字上提升没那么多。对，事实上它是可能是后来居上的，那在国内的情形也是如此，而且更特别的是它的价位带比这个 RAV4 来的窄，但是往上移动，整个板块往上移动，从91万9到113万。对，请注意哦，它在这里最热卖的车型。竟然是顶级的车型，113万的，而且比例超过五成以上，这已经是改写了过去国人在用国产用车都是偏向于百万以下的一个习惯，做了一个大幅的改变。所以它板块往上移是对的，对不对？对，大家想想，没差太多，就直接顶规了嘛，有 Honda Sensing 都有。对，那这样子的好处也是有助于整个 Honda 它产品线往上推动，让它日后的下届产品可以把它价格往上提。对。那至于讲到福斯体冠，那当然撇开其他世界各国不。目前在国内福斯卖的最好的车型就是这款体冠，对，然后体冠当然它的得天独厚，它是一款过去在国内的这样此级这个市场来讲的话，体冠虽然过去推出一代，但老实说一代车型推出也久，然后而且它的这是它的产品的特性不如日系产品来的有花样的情况之下，这一代车型它完全跟上了日系产品，然后不管在外观，然后还保留德系的工艺品质，再加上它在安全上面的一个大幅进化，在操控等等有它的一个德系的一个风格之下，所以它在国内市场反而也是一片看好，对，成为目前福斯在国内卖的最好的车型。因为其实有时候我们来看这种趋势啊，有一个概念可以想象，就是像我们刚才跟艾大爱聊，因为提供改款啊，它当然就会喷量，对不对？而且柴油选项也出来啦。最主要其实提况这样讲好了，因为刚好去年跟今年为什么这个比例会销售数量会差这么多？当然，因为它借零到一个车型的改朝换代，再加上可能之前它有一些这个比较负面的一些新闻，所以让这个一些车型的销售都刚好又是产品末代期，所以这个销售数量的降低。那当然现在呢，它全球的一个策略呢，新型的一个车款推出，加上它在中国市场上面还有一个七人座的一个这个，刚刚 David 跟我们讲T-Crown L， 其实这个车子也马上会在今年台北车展所推出，也我们以后台湾消费者也可以买得到这种5+2的一个车型。那加上这一次整个销售的一个策略，它把价格定得非常的实惠 ，CP 值非常的高哈。当然，这个车子能够有这样子一个大爆发的一个销量，其实是刚刚好而已。喷四成，你看有多离谱？我跟你讲，接下来休旅车的市场太热闹，因为大家都要抢进十名了。这几台我们来看看哦，是不是也有机会？尤其是大家都在讲 Mazda， 最近就是 CX-5、CX-9， 结果呢，很多人期待 CX-7 可不可以再来一台重新复出？以 CX-7 来讲，是一个很有趣的故事，其实 CX-7 早期在2006年的推出，它是在给这个北美市场。对。那么当它在北美市场也卖得相当的好，算是非常成功的一个车款。对。那当然后续呢 ，Mazda 也推出了这个 CX-5、CX-9 啊，比 CX-7 小一点点，那比 CX-7 又再大一点点，这个 CX-9，
预期它在北美市场会受到欢迎，可是呢，不错，确实啦 ，C X5 在北美市场销售量还算不错。在去年上来看的话，它整个 C X5 的销量有到110,000多。可是其他的车型呢，并没有算是销售太好，例如说这个 C X3 啊、C X5以及 C X9 啊，这些车型整体来说，并没有它预期向上的一个这个销量。那刚刚 David 跟我们讲了哈，全球最大的两个市场，一个北美，一个中国，对岸。我们先来看一下。现在以这个 Mazda 这个休旅车来说，再加上全球休旅车是一个这个疯狂追逐的一个这个年代啊，你看它有 C X3 对5、9中间断了一个什么7，而且7是它早期啊在休旅车市场打出一片天下的一个这个车种哦、啊。那么所以呢，在预期的销售量未达到之下呢，他又再把这个车型呢，想要重出江湖，所以这个可能性是非常非常的大，真的尤其他以北美市场来说哈、啊。这个当时 C X7 是推出的，这个在北美市场是卖的非常好的一个车种。我们再举另外一个例子来看哈，这个在中国市场来说好了，中国市场有 C X4，很特别的一个独立的产线，它就介于这个 C X3 跟 C X5 之间，其实它用的还是 C X5 的这个底盘，但是它并没有 C X5 这么的圆润哦，这么的四四方方，它有点像斜背的造型。我举个例子给你听啊，我们以 BMW 来说，算是休旅车产品线最齐全的，满满满。来，我们来看1357，是不是四四方方的？对。那246我们挤 X 一啊，246是不是斜背的造型？C X4 等于就是一个这样子的概念哦。那么 Mazda 也在 C X4 上面，在中国市场，虽然它只是针对中国市场生产的一个这个车型哦，可是 Mazda 也在中国市场以 C X4 尝到了甜头哦。针对这样子的市场不同的车型，它却有一个不错好的销量，所以它在北美市场的市占率呢，它企图的想要靠这个 C X7 的重新推出呢，或许会有一个更好的成长。同时呢，它也具备建制新的工厂哦，可以达到有将近150,000年产量的一个这个产能，其实也预期了这个C X7 的诞生，甚至它在微型休旅车上面的一些逐步的一些计划。所以如果 C X7 来说啊，其实 Mazda 的休旅车在台湾也是相当的受到欢迎的。其实 C X7 早期也在台湾有上市过，不过很快的它就停产了，就没有在台湾继续销售。那么以现在台湾人风靡这个休旅车的程度来看，哇，它的 C X3 也卖得好，它的 C X5 也卖得好，那 C X9 呢太大了。其实在美国卖很好、哦、对，它在美国还算是 OK， 因为它是专属北美车市场的一个车款，它真的是稍微有一点点太大。那么 C X7 呢，可以满足呢觉得 C X5 太小，觉得 C X9 太大的这样的一群消费族群哦。因为其实怎么讲哈、哦，这个是属于一个5+2的一个休旅车的一个车型、啊、哦，这个概念这样我就懂了。对、哦，有一些人会觉得说，我又不是需要真的。天天七个人，可是呢，五个人偶尔又变成不够用，不方便，所以5+2会变成台湾市场上目前现在这么受到欢迎的一个车种。例如说，对 ，Skoda 的这个 Kodiaq 5+2，哇塞，它现在卖到缺车，缺到这个状况，马上我们的 Volkswagen 的体况7人座也要推出，所以这个市场在台湾是不是有这个销售的这个空间？有，绝对有，而且会非常的受到消费者朋友的喜爱。对，在台湾很多人对于韩系车可能印象没有那么好，可是或许他也完全不会考虑韩系车，但是因为现在休旅车市场真的是很热闹，然后包括一些跨界车的车款出来，所以年轻人可能就比较不会那么介意了。比方说我们接下来要看的现代，其实未来要推出7款的 SUV， 这是市场趋势。可是如果到台湾，台湾人不一定买单，但如果是 CUV 的概念的话，或许有机会哦。我们不得不承认，韩国的汽车这所谓的最大的这个现代集团啊、他们在经历了大概10年韩国化了，不，应该说欧洲化，不是韩国化，就是韩国车长得越来越欧洲感。他把这个 Peter Schneider 邀请进入集团之后，完全依照欧洲人的这个意向去全新打造一辆车款。那今年已经经过了超过10年的时间，现在我们看到的所有的车款呢、其实你把 logo 遮掉，对，你不得不承认它真的是很欧洲的样子，对，很欧洲的样子。你不觉得是韩国车？因为到现在还有很多人，我们在聊车子
的时候，他会说啊，韩国车就是以前的那个样子，都是那个样子。嗯、但其实他们并没有开过现在的韩国车。嗯。哦，所以说现在跟过去确实不一样，而且像从图表看到，这个是美国市场的一个规划。对。2018年到2020年呢、啊，它就有规划了将近的8个车型。嗯。哦，甚至应该说7个新的车型、啊。对。那新的车型呢？那其实都是这种 CUV、SUV。甚至其他是这种氢燃料电池、电动车等一些新的科技、不同动力资源的一个产品。嗯，那还有最主要的差别，像我们现在市售，我们国内也可以看到 Santa Fe 跟这个途尚啊，这个都是 SUV 车款。然后再加上今年年底车展会看到，还有明年会引进的这个 Kona， 哦，这些我们可以看到这些。都是 SUV， 但是过去韩国车只有做小型车，要做轿车，嗯，结果现在他们也全部都是要以这个 SUV 市场为主，嗯，然后他们就全部做出来的车子，其实，真的要把这个品牌情节拉开的话，是让它的产品是其实它有产品力、有竞争力的。对，如果以台湾来讲的话，当我知道山土匪有一群人是很喜欢的，然后土上有一阵子也是大喷量的，但当然现在的这个新车一直推陈出去，它相对声量小，但是这一台 Kona 算是 CUV 哦，我觉得台湾好像有些机会哦，因为直接从价格来看就好。它一样是这个所谓的100万到150万之间，然后这个大概是80到100万之间嘛。那这个 Kona 呢，用猜的就可以看得出来，它一定价格大概是7字头或8字头这个 range。这个 range 事实上在国内的话，事实上是一直有一个潜在的一个市场。对，因为大家如果说没有办法花100万买车，那你要有一点不一样的车款。这个集聚现在是越来越竞争，预算型买家 对，所以大家各家厂也知道说预算型买家他要的是什么。当我提供给你有点不一样的产品，他就有竞争力了，对不对？因为他全新的产品，所以说，对，就会很直接有竞争。如果他希望啦，价格如果真的在预期7字头或8字头之间，因为他会有好几个不同配备等级。如果在那个地方的话，只要撇开这个品牌的情节，产品本身绝对有一个竞争力在。对，我跟你讲，因为 SUV 实在是太热门了，也不只是车厂，正规车厂在想这件事情，其实有些山寨车厂，他的车仿到你看，哎，这台是下面其他的几家跨尾出来，我们来点点名好不好？我先抓住这台，这台是途尚吗？哎，途尚怎么有星星在前面？这个盈庭要来给大家考试了，好难哦。这我看，如果把这个 logo 遮起来的话，这个如果能够哪台车？这里面全部都答对，我想汽车这个 Car Expert 的封号应该封给这个答题者。真的？那你这样不挑战林大为，他一定要答对。对，林大为请坐。请坐。太难了。我跟你讲，这难度很高哦，观众朋友，我就遮一个小角度，你会不小心就讲它是 G Car 吗？然后这很像，但它其实是不折不扣的山寨车。你也不能说它是山寨车，它在大陆是有品牌的，只是它长得像某些车款，对不对？对啊，我们来看几台哈、哦，真的太。太像了，盈庭刚刚讲的这一台，这是很多男人的梦幻型车嘛，对啊，每个男人车库都要一台啊，一定要一台，如果没有就落苦。那买不起怎么办呢？怎么办？如果你住在对岸，来买这一台，看起来是不是八分像？这台什么车呢？这台叫做北京汽车的 B80。B80。哎，这个车头看起来有点好像不太一样哈。对。可是基本上，你看引擎盖盖起来之后。车后面是不是一模一样？对呀、啊，我就这样子要上车看，你看侧面是不是一模模一样一样？对啊，看起来超拉风的哈、哦。那不要说这么贵的车啦，如果我们想要买一台Tiguan，对不对？这个在对岸其实也是很多中产阶级很想要的车嘛。人家卖那么好，对不对？可是这一部也要20万人民币嘛，也大概破百万台币、哦。破百万台币啊、那如果十几万买得到买不到，可以来买不到大众的，我们来买。重泰，反正都有重，对啊，都有重嘛啊。重泰 T600 这个车，你看像不像Tiguan？而且我跟各位报告哦，重泰不止做Tiguan很像的车，真的，他还有做卡宴很像的车。哦，那些像到连保时捷的人都有点啊，那要写。对啊，上一次我们在北京车展的时候，我就偷瞄到，哎，这个保时捷的高层。走到众泰的摊位，一看了之后，每个人的表情都脸色铁青。哎、欸，我们什么时候推出副牌了？哎，结果不是啊，原来是被抠走了。哦，真的很像，真的。哎呦，实在是真的是哦，情何以堪哈、哦。对。那除了德国车在大陆很受欢迎嘛，还有什么车大陆也很想要？大陆有钱一定都要买一台路虎。哦，对。那才叫拉风，对不对？就门路虎在对岸没偌济。
路虎加龟啦，哈，应该在台湾可以买一栋房子的价钱。真的，真的，但它有入门的产品哦，入门的产品叫 Evoque 嘛，哦，对 ，Evoque 这个车超帅，很像概念车，直接量产。对，当然很多人也觉得很拉风，所以大陆也产生了副牌。这一台副牌叫什么？叫做陆风 X7， 反正念起来也有点陆就对了。哎，你看这个车型要像路虎。对不对？车名要像宝马，开起来才拉风啊。X7， 人家开 X5， 我就开 X7， 对，我就多你硬多你两个数字，对啊，硬多两级哦。人家BMW X7 都还没出，我就开了，我先出了。而且我开的是路虎的样子哦。那当然也有很多人想做硬汉嘛，对不对？想开一台蓝哥多帅气。对，可是蓝哥也是贵啦，哈，因为他们在那里的关税是很贵的，所以。欸，北京汽车自己有做一台叫做 BJ40， 不解释。哎呀，不用解释啦，就是一台蓝哥的翻版，喔，是真的像不像三分一样？真的走在路上，你没有仔细看会误会一下。哎呦，真的实在是这些车太像，不要一台多做解释。这里面几个重点跟各位讲，第一个，其实有一些不是抄哦，喔。为什么有一些大陆的车厂，大部分大陆的车厂，其实是一家车厂可以跟两家国际品牌来合资，甚至更多的国际品牌来合资。是哦。所以像北京汽车，北京汽车它不但是跟宾士合资，它也跟克莱斯勒，所以他们是合资合作关系。对，他们有合作关系的。哦，那我们不能说山寨，应该有点双生车的概念。所以有一些旧的模具啊，车型下市之后，或者是旧的技术，丢掉可惜嘛，干脆拿来重新包装一下，弄一台新车来卖，不是很好吗？然后价格又便宜人家一半。对啊，哦，所以这个每一个市场缝隙都不要让它放过了。不过当然，真正的山寨车也有。来，我们看一下这个，这个叫做双环，顾名思义就是 logo 有两个环，哦，叫双环。双环。这一台车呢，哎，前面不要看，把它擦掉。哦，这里也前面擦掉。来，我们来看这个部位，后半跟这个部位，这个叫 BMW 的 X5， 这个是双环的。SCEO， 我买了会变 CEO 的，这是 Super CEO 哦，送卡，这是 CEO 里面想多不会哦，简直是一模一样，这个就是真的山寨车，引擎底盘都不一样，而且引擎用的可能是这个比较落后的引擎，像这一台车的话，它基本上是有大梁跟车身分开的，基本上是一台越野车啊，只是做的跟 BMW。长得像哦，年底新车乍展之前，已经有一些新车上市了。那我们现在就特别针对了80万以上的一个级距，帮大家分级距来做推荐哦。Car Expert， 我们先来看看80万有找的休旅车款，因为很多人都很喜欢休旅车嘛。其实是选项确实多，但是要怎么挑选哦？哇，现在这因为 SUV 当道，尤其是运动休旅车，所以每家车厂都几乎把这个火力放在这种 SUV 车子上。像我们这里罗列的这样6款车型，只不过是其中的一部分了。像这里最新的当然就是这里最左上角这部 Luxury 的 U5， 这款车子才刚在国内发表，它是这个纳智捷它的第三款的 SUV。然后这第三款 SUV 虽然是第三款，但是它爆发力是后市可以怎么说？可期卖得很好，接得很好，因为它的外形就像我们刚刚所讲的，它外形刚好就走到目前现在这种迷你 SUV 的浪头上，就是它外形很炫，科技新颖，然后整个里外都让年轻人这个级买家都觉得说，哎呀，我只要有这个预算，我一定要入主这个车款。那Nagin U5就有这个条件，排气量刚好也走一个 downsizing 的，价位也很便宜，它这65万到80万不到。它这空间就有很多的这个科技让你去选项，对。而至于这 Honda HR-V， 这不用说了，目前国内卖的最夯的 mini SUV 就是它，对。这个现在的台湾本田就是靠两个神主牌，一个是 CR-V， 另外一个就是 HR-V， 每个月这个两部车就贡献了3000辆的销挂牌量，好强大哦！是啊，它现在已经光是1到10月就卖了11000多辆，今年加上这个11月的话，大概今年整个年看起来是15000是没有问题了。而至于这个 Suzuki Vitara， 这款车子倒是一个相当特别的车子，因为在它上一代车型的时候，它还是叫 Grand Vitara， 是有个大就中型的一个中小型的一个 SUV， 但是到了这一代车型的时候，它整个尺码缩小，在去年推出的时候，它整个变成了一个 mini SUV， 然后降低
crossover 路线，这一招相当成功，让他这个销售量在这个过去一年只能卖1000辆的情况下，现在一年居然可以卖到今年1到10月就已经卖了3000多辆，这显示他这个车厂的这个做法是对的，而 Suzuki 的确是很厉害，因为 Suzuki 最近也有发现，他除了这个 Vitara、他 Ignis 啊、Blenno 啊等等，他完全都把他火力放在他的迷你车上面，把他这一级车子炒的是这怎么说火火热热。对，那至于这个Luxury U6 GT，那这个更新发表的，这是继这 U5 之后，这个纳智捷最新一款将 U6 小改款的车型。这款车型哦，当然大家都会注意到，它有个是很重要的，就是 GT220，这个把它这个车子往这性能走了。对。那至于 C3，这是在这个我们刚刚讲这个America 对它。才讲说这个 C3在国外虽然说销售量还好，但是在国内它卖的还相当不错，对，已经也有2000辆的销售量了。至于 Karens 在这边，它虽然不跟大家不是同一挂的 mini SUV 或者小型 SUV， 但是它走的是一个怎么说轿旅车的风格。对，然后在这次的改款，它不是才刚做小款，整个性能或者它的安全做提升之下，它的销售量也有了提升。如果你预算多一点点的话，我真的说多一点，真的只多10万，那个选项又更多了。你看看90万有找的这些车，其实很多都会很容易手滑想买的。来啊，刚才80万以下的叫做这个大比拼哈，90万以下叫做更多元。为什么多元？我们这次刚才列举出来6台车，大家可以清楚看到，这个标准的中型 SUV 啊，这个中规中矩。我们一直说 Toyota 车型就是这个。不上也不下，它也没特好，也没有什么大问题，规规矩矩的。当然，你可以选择一辆这样的车，绝对不会出错哈。或者是这个 Suzuki 的 SS4，这个又介于 CUV 跟这种小型休旅中间，它又有一点点半轿式，又有一点像 High Hatch， 又有一点点休旅。其实它也是一个多功能型的车款，所以多元。为什么多元？来，再来看到这个 Mitsubishi 的 Outlander，哇！这个就是属于一个比较中大型一点点的这个休旅车哦，而且这个品牌呢，在台湾来说，它也有相对稳定度的一个这个销售量以及忠诚的客户，而且它的品质妥善率也是这个大家也毋庸置疑哦，而且坐在里面很安静，对，很安静，再加上它的安全配备其实也是相当的满载，以及它在一次 Outland 的小改款之后，整个外形呢更加的气派哦，这看起来。你开一台休旅车，总是要么你要开微型休旅车，个性化。如果你要开这样类型一个大休旅车，赛出去爱五班哈，对，这个整个看起来真的是比较成熟稳重以及气派一些啊。它当然酷咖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因为酷咖现在这个1.5的这个车型，它的价位也相当的亲民。不过酷咖已经是属于产品周期比较尾声的一个车型了，再加上这个品牌在台湾可能保修上面啊，对消费者比较有疑虑。不过呢，它还是拥有非常好的操控性能、安全性以及这个非常高的一个 CP 值，再加上 X-Trail， 再来 X-Trail 这个部分呢，它是拥有很好的一个越野性能。我们记得这个 X-Trail 上市的时候，在信义计划区爬这个跷跷板啊，越野 Off-Road， 这是非常有强悍能力。对，非常有一个这个越野强悍能力的一个车型啊，所以 S-Trail 在台湾的市场上也有一个相当稳定的一个销售量。那当然呢，这个 CHR 虽然是它的入门型在90万以下，但是它也是这个进口的车型，而且相对它的车格来的小，小到什么？比较小，它就是一个 CUV， 很小啦，很小，这是属于个人使用上的一个状况。所以呢，不要想说，我们可能每次节目上讲那么多车型啊，每一个细介绍，然后呢，这只要1-2百万的车型才有，你才会有选择，不同的选择，大中小没有。90有找，80有找。现在休旅车的市场非常的热闹，90万以下你就可以买到进口的，你可以买到高这个大型的，你可以买到 S 小型的这个 CUV，各式各样的选择都有啦。对，我帮大家简单汇整了哈。iV4 现在是促销，你很少看到 Toyota 会有促销。还有再来是酷咖是比较尾声的一个末代的一个车款呢，所以这个重点大家可以参考。如果你真的要买车的话，达人会怎么推荐？如果以爱戴来讲，当然以末代期的这个车款来说，相对来说它的这个问题都已经解决掉，相对稳定。对，如果你不在意说你买了车子没2年它就换一个新款了，你可以选择这样的末代车。那个为什么我会推荐？你会推Outlander， 大家都很纳闷，对不对？好，因为你看，基本上它的外形
是不是在小开馆之后相当的气派？嗯，那刚刚我也提到它的安全配备，嗯，它的这个车内的空间，对，乘坐上的使用度，整个品牌在台湾的一个价值，以及它的这个高度的一个妥善率哦，嗯，就是你只要花到90万不到，嗯，你可以买到这么大的一个这个车格，嗯，甚至呢，它其实还有7人座的车型哦，嗯，所以也就是说。你如果买的是入门款的，没有7人座，可是你的后箱空间、行李箱空间是非常非常的大，嗯，你可以买到一个这么实用的车款。对，所以我会觉得，如果说，除非你是独身贵族啊，嗯，那当然可能买个 CHR 是很帅啊，不然如果家庭考量，你只有买一部车，你要能够多功能使用，又要油耗表现不错啦，嗯，动力安全性各方面，毕竟这个载家人载点东西，载，嗯，家人都 OK， 我会推荐 Mitsubishi 的 Outlander。 好，这是爱大的看法。不过如果人家真的要追求帅的话，我们在场有一位很帅的前辈 Car Expert， 你是推哪一台呢？大家恐怕不会相信，我居然会推。你为什么是 CHR 呢？事实上，因为老实说，像刚刚大家可能都会介绍，都是以这个价位来带来看的话，可能都是买一个就中型的这种 SUV， 可能适合家庭取向的。但是以这个价位来说，也有很多，也有一群这消费者，他可能想要买的是这种怎么说带有个性化的一个风格，而且我可能家里也不是怎么说我也没有还没有结婚等等的话，你事实上我会推荐的是 CHR 这款车型。尤其我最近这几次去欧洲，我发现在欧洲的路面上出现最多的、最让我吸睛度很高的日系的 SUV，是这款 CHR， 出现的频度还相当高。事实上也是很就是说不让人意外，因为我们刚才介绍百大的这个入门百大的这个全球排名嘛，事实上 CHR 它已经在一推出就已经在今年已经挤到了第58名了，那也在全球也卖了20几万辆，这表示 CHR 在全球都获得了这一级的消费课程的肯定。然后在国内，它虽然它价位属于一个比较偏高，事实上你都可以去买 RAV4 了，但是它的外形真的是相当有型，你走到外面，它的视觉存在感相当。然后坐进去，它的整个风格也相当的年轻化。虽然它的空间没有 RAV4， 然后也没有其他的这种 CRV 来的强，但是我觉得你想要买一个个性化的那个 SUV 的话，我觉得 CHR 是一个蛮值得参考的。其实或许是像我们一般人，如果小孩也大，不太会平常跟你黏 TT 的跟着你出门的话，其实你后座空间要求没有到那么大的话 ，CHR 又很帅，开起来那个感觉还不错。蓝总编辑，那你怎么推荐呢？如果说年底真的要购车买一台休旅车的话？因为其实我遇到最多的都是在问我说我想要买 SUV， 然后我都会反问那你要干嘛，他们就说没有，只是 CP 值高就好，这是一个很抽象的，所以说通常我就是直接一台一个回应给他，就是你就去选酷咖就好，因为福特的产品啊，福特的问题永远不在产品上面，所以说今天你只是单纯看产品的话，对这个车子是绝对不会有问题，不会有问题。那酷咖的车型其实因为它动力选择很多，然后安全的表现，不管你撞击测试这些结果，然后它的安全配备这些该有的通通都有，那它只有比较唯一一点，我觉得比较弱一点的哦，跟其他竞品比较起来的话，大概就是它的空间，空间还有开起来的感觉，因为有些人喜欢开起来就舒舒服服的，但是酷咖呢，其实开起来还是比较像是一般的轿车那种感觉，对，就是今天如果真的开到山路里面呢，你酷咖其实不会像一般 SUV 比较摇晃一点，对，但是还是有很多的消费者是希望开车还是有开车的感觉，那所以说以这个集聚来讲的话，其实我最多遇到的我都是这一个 ，OK， 你去看酷咖的车子，不太会有问题，因为它现在不太有问题。而且它库存车也绝对够，所以说价格也好谈，对，这是对消费者有利的部分。对，它算是产品的比较尾端的时间，所以你大概交车不用像某些热销车款要等那么的久。如果你真的要换车的话，就是年底过年前你就可以换一台好车哦。七哥，那你怎么推荐？我觉得要推荐之前，我先讲一个前提哦，前提是，这个集聚其实它竞争非常激烈，要选出真正一台车来，真的非常的困难了。但我觉得这个集聚如果90万、100万的入门车 CP 值高的首选的话，我们可以来看哦。我觉得分两个面向，看你是要注重科技的消费者，还是你要注重实用的消费者，这是两个选择性的问题哦。如果注重科技面的消费者，我觉得像那个 Nick 刚刚推的酷咖和我们刚谈的 CRV，有很先进的安全配备，然后有 downsizing 的 turbo 引擎，马力也都很大，这个我觉得是可以来推的，那当然这是注重科技面的消费者。那第二个面向呢，注重实用性的消费者，如果你要
一个90万左右的高 CP 值入门休旅车的话，嗯，我觉得刚刚艾大推的这一台 Outlander 我也很推，嗯，哦，但这两台车比较起来的话，哎，这一台我觉得不要忘了，哦，就是 Nissan 的 X-Trail，嗯，哦，如果我刚刚讲的是以实用性，对，哦，为前提来推的话，嗯，这个车有 2.0 跟 2.5 两种排气量的引擎，嗯，那它没有 Turbo 的设计，嗯，那当然没有 Turbo 的设计呢，不在现在的风头上了，哦，现在大家都很热要 Turbo 嘛，哦，可是反过来以实用的角度来讲的话，没有 Turbo 的设计代表你以后维修保养，哦，甚至耐用度呢都可以获得更好的确保，嗯，和保养费呢可能也会比较低，哦，就以后维修的费用等等，哦，这是一个比较经济型，哦，实用买家，哦，可以看的一个点，哦，那第二个就是它的价钱很便宜啊，它的价钱才88.5万起，嗯，刚好符合我们这个题目上面有这一行字，90万的这个高 CP 值入门，我觉得买这一款算蛮超值的，嗯，为什么呢？因为它是入门车，可是它不是入门的规格，嗯，哦，怎么讲呢？因为它在这一次配备的调整新年式的时候，它把安全配备都调整上来了，嗯，所以它也有六气囊，也有车身动态稳定系统，还有其他我们很多车商讲的什么六大项啊，五大项啊，八大项，十二大项等等，这一些像上坡辅助系统等等这些安全配备也都包含在内，嗯，所以如果你是一个对安全也有要求，哦，但它不能像这个 CRV 或者是像酷咖一样提供他们的顶级车提供你先进的一些主动安全配备，这是没有错的，嗯，可在入门车90万以内，它是给你一个很基本啊，基本顶级的安全防护，所以我觉得算是 CP 值算高的一台车。我觉得80万到90万，这光是这个选项里变成车款就多了。但接下来我要大乱斗了，好不好？这个题目我真的要让这个在座的达人朋友们，这个淘卡冒得修，兰尼克先生帮我们汇整一下，我们就把预算拉高喽，200到300万。因为年底很多新车出来了，这个预算下什么车你都能买了，就看你要什么吧。我们先列出来，因为过多了，我们快速让大家了解一下。这边这个集聚其实有一个最主要的，我一台一台介绍的话，可能快都疯了啊，嗯哦。这个集聚，今天有办法花200万到300万以上的预算买一辆车，嗯，对，表示你经济能力应该有一个基本的一个条件，对，没什么问题，而不是说我今天必须要有一辆代步车我才要买车，嗯，而是说我想买车，嗯，我要买好一点的车，而且我要休旅的哦，嗯。所以说我要休旅车的话，我就会知道我要买哪一个类型。嗯，那我还是快速的带过，就是说，因为各种品牌可以看到，各种品牌全部都有 SUV， 全部的，不管你是欧系、日系、韩系、英国的，通通都有。但是呢，其实最主要多数人，因为 Lexus 的话，哦，不管是它是 N 叉还是 R 叉的车型，嗯，那我价格带大概就在那边，我也不细讲了。对，就是开起来舒服好开，然后不会坏，嗯，然后保修系统就是他们熟悉的，可能 Toyota 系统里面，哦，对他来讲，可能这是他们熟悉的东西。嗯，那以产品来讲的话，因为大家都厮杀成这个样子，嗯，100万内都已经杀成，我们要选择这个样子，都不知道怎么选。200万到200万以上，说实在的，嗯，他们的这个所谓的厮杀的这个配备选择，啊，其实是来自于选配，所以最后还是要回到车主本身，哦，回到车主本到这个集聚的时候，你心之所向到底要的是什么？到这个集聚的时候是车主你有多少钱，你要花多少钱，嗯，你要什么配备，嗯，是你可以选择。嗯，100万左右是车厂一个 package 给你，嗯，给你买买。哦，所以说再来呢，就是说像 Audi 来讲啊，嗯，Audi 这边的话，你看它有 Q3、Q5、Q7， 你要从小到大中小都是 SUV 车型，嗯，一样，看你要怎么，然后 BMW 也都是嘛。哦，那 X3、X4， 然后你看 Mitsubishi 声量比较小，但是它还是有一个比较 Pajero 这个型株摆在那边，嗯。你如果真的想要户外，往户外走的话，嗯，可能就需要这种车子，因为你有拿 Lexus 去开去 Tune 的话，哦，这个车可能就比较不适合，那比较适合都会用。对，那再来呢？其实我个人是很推荐这种 Land Rover 车型，是因为毕竟它是做 SUV 起家的，它是专门做 SUV，嗯，那它有很多设计就针对 SUV， 这它稍后再讲，嗯。那你如果说像宾士 Infiniti 这些车款啊，然后包含 Jaguar 这些 F-Pace， 包含什么保时捷，都是有朋友跑格的 Cayenne， 都是本来做轿车的，嗯，就它现在都做 SUV。如果这几台真的要你推荐的话呢，我们来公布一下。哦，就是你喜欢的 Discovery Sport 呢？其实它这个是改名过，它之前前身的话是大概在 Freelander 这个级距。哦，那因为这比较小台一点。Land Rover 我刚刚提到一点，就 Land Rover 从以前就是做 SUV 起家的，嗯，所以说它车子所有东西就是 SUV 该有的样子。嗯，
而不会说你坐上去又想要坐的很像跑车，哦，这尤其是保时捷，就是说我坐的每一辆车我都要坐跑车，但是对我个人来讲，你现在要买 SUV 的话，就该有 SUV 的样子，而且就该保有基本的越野性能。对，那 Discovery Sport 再上去还有很多 Discovery Range Rover 那些车款，还有更多的车款，但是它就是一般的都会用车。然后又拥有基本的越野功能，该有通通都有，没有少。对，所以说这对我来讲就是说 ，OK， 你要进阶到比较高阶的这种SUV 豪华 SUV 的话，你可以从这个开始。差不多啦，因为内部也是蛮豪华的。我们的 Car Expert， 那您会怎么推荐呢？这么多台里面，哇，这么多台的确是每一台都蛮有吸引力的。然后对我来说的话，我觉得说，假如说你要在这200万到300万买一部，因为这个价位带是属于一个 L SUV 就豪华 SUV 的话，你首先你品牌当然你就不能考虑说我买一个一般国民大众品牌，我当然就我个人而言，我觉得是稍微可惜了一点，因为这预算的确是一个很大的预算了。所以我觉得你要买一个物有所值，而且买跟人家不一样的话，而且一次就到一个梦想的品牌的话，我觉得保时捷 Macan 是一个蛮值得入手的。它有一个像是挑帅耶，车子不只要好还要帅。我觉得，我想它这个车子啊，保时捷的确它也是满足了很多人的梦想，因为你光是坐上了它的驾驶座，看到了它的盾形的那个车徽，你就觉得你好像进入到人生一个不同的境界，蛮圆满的感觉。的确，假如说过去 Macan 你说它车子慢。车子你只要买它这个246万这入门级的话，可能会有点觉得有点两光。为什么？因为坐进去，除了它动力不错，有个外形保时捷外形之外，其他配备都要另外选项。选到你之后，你都觉得有点不像在买一个入门的一款 SUV。就是绝对不是200、300这个概念。可是现在保时捷，它这个台湾保时捷，它推出了款这个新车。这个是促销车型，叫做 Macan 的 Premium Package Plus， 对，也就在这个月推出。它用 package 方式是对的，是这种行销。你知道这以269万的预算，对不对？你就可以买到过去你要花上30万以上的预算才有的 PDLS 的弯道照明系统啊，前座14项电调，加上这记忆功能，或者是你要 PCM 系统，还可以连 iPhone X 的这种 Apple Play， 或者是舒适照明，所以你想象到一些高规格的配备。它都已经放到这部车子上的 package 里面，所以我觉得这时候你以一个不到270万就能买到一部保时捷，我觉得是蛮适合的。而且你一般买双 B 的话，你双 B 你坐进去，不管是房车或者是 SUV， 你坐进去你老觉得好像内装都差不多这样子。但保时捷你一般你大概之前你买 Macan 之前可能不会先从这个911开始吧，对不对？可能就从 Macan 开始，所以你坐进去你是有一个新鲜感。AI 大，那你怎么推荐呢？在选这个修理之前，我一定要先回应一下刚刚80到90万那个题目。你现在突然有感，你看我跟小七哥，我们两个是这个当爸爸的，有家庭的，所以我们都是很务实派啊，选的是务实、实用、高 CP 值，而且这个车辆又稳定的一个这个车款推荐。这个题目在给我的时候呢，我选的是这个 GLC 哈，所以你现在是有便捷的意思？也没有，因为呢，这些车子里面有一些车子有太老气的，有一些车子维修太贵，有一些车子妥善率稍微比较低，或者是太大台，我也不喜欢的。那我挑的是这个 GLC， 那我要帮大哥抗议，挑 GLC Coupe 那也是花美男路线、啊，我没有选 GLC Coupe， 我选的是 GLC 43，但是我丑音因为已经超过300万，因为我觉得人都已经花到200多万买修理车，你为什么不直接到你要的呢？我觉得人都已经花了200多万买修理车了，总是要任性一点哦、因为 GLC 43啊，开起来真的是很嗨了，蛮爽的，而且那个车子呢，其实宾士的品牌形象跟价值跟稳定度各方面。这是算是深得我心了，不过硬要在200到300万中间选台面上我们这几台车的话呢，我会建议大家可以考虑一下 Toyota 的 Land Cruiser Prado， 因为这个车子刚好小改款，而且它3排座椅7人座，它是拥有这个非承载式底盘，也就是有独立大梁的一个车子。其实基本上它是拥有一个纯正越野血统的一个越野车。你丑二，你要两台。可是呢，它现在呢又非常豪华，因为这个车子你知道，我先讲豪华或是安全的部分。安全它有什么车道偏移啊、不利时啊、什么侦测后方什么什么一大堆这些东西，全部都满足它。你气囊数也通通都足够。然后它又是非承载，是有大梁底盘的车。你说它要撞击哦，那它是很硬的啦。它在这个 off road 的时候，它可以抗拒这些车身扭曲哦。其实而且它，你说
有一些人会说那种越野车就不豪华呀、像蓝哥什么的，可是呢你知道它的座椅啊是这个冷热通风、哇，里面的很多安全配备很高级，豪华配备也非常高级、最重要是在越野上面啊，除了四驱行驶没有问题，在越野上面很多人越野是不知道该怎么开、那它有一个很好的越野系统，它只要控制好它的这个系统之后呢，设定好车速，其实你不用踩油门也不用踩刹车，你只要控制好方向盘，维持你的行进方向，无论是上坡还是下坡、还是这个大石子沙地路，它通通可以在你设定好那个速度自动行驶、所以我会觉得蛮推荐，如果有这一类需求的消费者可以考虑去试试看这个车。你丑三，你每一台都想要但是卖个关子，等一下休息一下回来，七哥会推荐是哪些车款，同时2018年底哦，今年年底的新车大展，我们来看看大家最喜欢的跨界休旅车 CUV 又有哪些新亮点，马上回来。两三百万的休旅车大乱斗，其实很难挑。七哥只准一台，不要再瞅一、瞅二、瞅三了。其实我也瞅一啊，你会推哪一台？我也瞅一。我为什么瞅一？我等一下跟各位报告。那这十二台里面要挑太难了啦。我觉得最好弄中中来嘛，对不？中来哈，中来啊。所以你瞅一，你全部都想买。一个一台买一个都偌好诶。你搞错了，这不是十二台。你看哦 ，X Y X 3 Sport 这边有很多夹杂三台两台。后来就发现实在太多了，真的是没办法，连模型全买也买不起，真的。所以真的只能挑一台。所以我那个时候就想说，要挑一台让大家不用等。马上就买得到，而且容易够得到的哦。毕竟两三百万，一般人也是很遥远嘛，哦。那如果有一台可以够得到，哎，又可以马上交车，我觉得不错。可是后来发现我丑一了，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我买的这台，我昨天跟福特跟和泰高层吃饭的时候，哎。也买不到了，因为也在等车了。哪一台就是这一台 ，NX 哦。为什么要等车呢？为什么容易够得到呢？先讲为什么容易够得到哈。你看它的价钱多少钱？152万起。对。它最近推出了一个2.0NA 的引擎哦。对。所以价钱大幅降到152万。各位，如果这一台车照原价来看，在十二台里面，我觉得可能比起来。不是那么抢眼、但是如果拉到152万，看起来就超有吸引力。什么？你在200-300万，就现在有152万，是那个级距的半价跟这个进口的顶级的中型 SUV 差不多价钱，就可以入手这一台，Lexus。对啊，可是后来我发现我也是犯规了，为什么？因为买这台车现在已经接1000张了。过年前你也交不了车，所以要等车。所以就也没办法。买台新车好过年这件事情，在这台车上面也是要等等了。对啊，所以也要等了嘛。至少车展我们可以看一些不一样的选项啊。那怎么办呢？车展马上到了，看一些真的更新鲜的车啊、那有哪些更新鲜的车？制作单位随便列就列了这么多台。我跟你讲，如果要认真列，大概有10几页。对啊，那可能我们讲三集啊。那可能这个今天来先介绍几台啊，BMW X2、X3，特别是X3哦，全新大改款，我知呀，非常的棒。你有去看车吗？我帮你看过了，还 OK， 听说长相很不一样哦。对啊，比旧的好很多哈，所以准备旧的有旧的美 ，OK， 对，是莫忘旧人啊，好。那 X2 的话呢，其实是一个比较小一点的，对 ，crossover 比较矮一点哦，这个其实是新品类哦，值得来尝鲜的哈、那 Kona 刚刚有提过嘛，造型非常的漂亮的一部小型的 SUV 哦，它的兄弟车叫做 Kia 哦。Kona 刚刚有提过嘛，造型非常的漂亮的一部小型的 SUV 哦，它的兄弟车叫做 Kia 哦 ，Stonic， 这一台车我觉得也很帅耶。对，那两台车基本上是一样的车，可是车壳完全不一样，内装也完全不一样，但走的都是年轻动感的路线。对，如果这两台择一来进，价格又很有吸引力的话。我相信买这一个等级会出现一个新的选择。CUV 里面算蛮亮的哈、对，那进口这些都进口的，来讲一些重量级的。
真正重量级啊！重量级，来，我觉得 Eclipse Cross 我很期待哎。对啊，这个以前大家都是跑车，哎、怎么变成 crossover 了？这个好啊，这个呢， Kicks 更值得期待，因为要国产了。哦， Kicks 要国产了，可是是明年哦，第二季、第三季、哦。那这个如果大家没听到的没关系、明年呢，大家就可以来期待这个车，可以看到车。